我非常震惊的是，我从一个企业家一夜之间变成了黑社会的组织者和领导者。其实书上所说的所有的，几乎是所有的这些事情，我都不知道，都与我无关。唯一的可能就是我没有当着亲情的没有过亲情这一关，犯了窝藏罪。他是四川只手遮天的黑老大，身价400亿，身背十几条人命，被捕时却依旧叫嚣没人敢审他的案子。他就是狂飙高启强原型刘汉。最近扫黑题材的狂飙点起了全民追剧热，剧里的高启强嚣张跋扈，黑白通吃。然而高启强的人物原型刘汉远比电视剧中的更加恶劣。今天我们就来一起了解一下现实中的高启强。1965年，刘汉出生在四川广汉市，家里兄弟姐妹挺多，算上他一共5个孩子。父亲是一名退役军人，后来在县城里教书，虽然工作稳定，但是工资并不高，家里那么多张嘴等着吃饭，因此家里的日子过得非常清贫。大哥早早就出去混社会了，二姐比较老实，认真读书，学会了会计。最小的弟弟刘维在长大之后也跟着大哥出去混社会了。刘汉不喜欢打打杀杀的，也不喜欢读书，只喜欢搞钱。再加上他从小口才就不错，能说会道，会办事儿，所以他被分到化工厂上班后，很快就一路升职，做到了副经理的位置。这在别人看来已经是个非常不错的工作了，但是对于刘汉来说，这副经理的工作就和自己父亲的工作一样，虽然稳定，但是不挣钱，所以他决定辞职出去自己做生意。靠着偷工减料倒卖木材，他赚到了自己人生的第一笔财富。在这期间，刘汉渐渐意识到要有自己的团队才好发展，于是他想到了自己的弟弟刘维。从小就喜欢混社会，带着刘维准没错。在他的带领下，两兄弟开了一家赌博游戏厅。通过这家游戏厅，两人先后又认识了不少道上的人，这些人与刘汉关系都不错。有时候有人来找刘汉游戏厅的麻烦，这些人都会帮刘汉教训他们。体会到拳头力量的刘汉越发嚣张，面对法院贴的封条，他和弟弟刘维根本不敢放在眼里，甚至直接撕了封条，还拿着枪威胁办案人员。但即使这样，刘汉依旧没有收敛，反而更加肆无忌惮，因为他靠着游戏厅赚来的钱给自己找了几个强大的后盾。后来他又研究起了期货市场，虽然他不喜欢学习，但是他的头脑却很聪明，期货被他玩得明明白白。通过期货，刘汉大赚了一笔。通过这些资金，刘汉又认识了许多有头有脸的人物，让自己的人脉再一次扩充，算是黑白两道都有人罩着。有了资金，有了人脉，刘汉决定放开手脚大干一场。于是1997年他成立了汉龙集团，而汉龙集团的成立就是刘汉黑道大佬崛起的开始。看着高启强的原型刘汉，才知道电视剧有多克制。刘汉从一名普通工人，靠着各种违法手段，一步步成为四川人尽皆知的地下土皇帝，坐拥400亿资产，身背十几条人命，甚至就连落网后还依旧嚣张，称副国级以下没有资格查办他。而他的汉龙集团正是他罪恶的发源地。1997年，刘汉成立汉龙集团后，将集团挂名在他人名下，自己则成为了幕后的操盘手。汉龙集团涉足的领域也都是非同一般的，清洁能源、资源开发、基础设施建设以及高科技环保产业，这些领域没有点资本和人脉，还真没人敢碰。特别是在90年代，除了这些领域，他知道能最快敛财的一定是玩金融、搞投资。所以，汉龙集团另一个重要领域就是搞跨国投资。而汉龙集团成立后，刘汉最重视的部门不是公司的业务部门，而是安保部门。他让自己的弟弟刘维担任安保部门的经理，而刘维曾经的小弟以及之前在开游戏厅时认识的一些小混混，则成为了安保部门的第一批员工。为了让安保部门最大程度地发挥其作用，刘汉还斥巨资购买了各种各样的枪支，除了有美制手枪外，还有冲锋枪，甚至手榴弹，这样的装备不亚于一小支军队了。而安保部门的每个小弟都有这样的枪或者匕首，这些人成了保证汉龙集团发展的主要力量，为汉龙集团拿下一个又一个项目。刘汉的威名也在绵阳传开了，他的公司越做越大，绵阳已经不能满足他，于是他将汉龙集团的总部从绵阳搬到了成都，想要在成都大展拳脚。刘汉除了汉龙集团是自己控股以外，还有30多家公司也在刘汉的控制之下，但他非常聪明的隐居幕后。而汉龙集团每年的年会上，刘汉也几乎不露面，所有人只知道挂名的那位董事长，却从不知道集团背后真正的老大。而在刘汉辉煌事业的背后，却是一条条人命堆起来的。1998年，刘汉想要开发小岛村，
但是村民并不满意刘汉给出的赔偿款，双方闹得不可开交，村民说什么都不愿意搬迁。显然村民们成了阻碍刘汉挣钱的绊脚石，刘汉手下的小弟只需要他一个眼神就知道这些村民太碍事儿，要解决掉。于是带头的保安拿出随身佩戴的匕首，对着闹得最凶的村民一通乱捅，直接把人当场捅死。一时间村民们谁都不敢再有反抗的意见，而捅死人的保安没有受到任何惩罚，开发项目进行得非常顺利。这件事后刘汉成了绵阳市人人谈之色变的名字，而当时绵阳的另一个黑老大王永成听说了刘汉的事，看到刘汉隐隐有取代自己黑老大地位的势头，为了巩固自己的地位便想要出手教训一下刘汉，扬言要炸了他的汉龙集团。结果这话很快就传到了刘汉的耳朵里，没两天刘汉就派自己的手下孙华军将王永成给干掉了。没了王永成，绵阳市的黑道上就成了刘汉一人的天下。而刘汉将汉龙集团总部迁往成都后依旧没有收敛。2000年9月，刘汉怀疑自己的老邻居私吞了他养狗的3万元，在事情还没有查清之前，他就让自己的小弟直接把老邻居给杀了。2002年5月，刘汉的手下在娱乐城消费的时候，因为红灯太晃眼睛，便纠集了其他的小弟开始闹事，直接将在娱乐城玩耍的路人砍死，还打伤多人。但事后刘汉一句话就让闹事的小弟全都安然无恙的从警局出来。在刘汉闹出的十几起命案中，从来没有他亲自动手的，这也是他精明的地方。而刘汉更聪明的是，黑道上的事儿他从不出手，但只要是露脸洗白的事情他从不落下。我跟你说让你去叫他们去教育他，是不是？你是让我去把他做掉？做掉啊，是我跟你说的，把他们叫你去叫他们把他做掉，就找人把他做掉。视频中的男人就是近期热播电视剧《狂飙》中的高启强的原型刘汉，私自囤积枪械，身背数条人命，被捕时仍然疯狂叫嚣：“你们没有资格审查我的案子。”然而，这样一个人却还是政协委员。刘汉靠着自己的汉龙集团疯狂敛财数百亿，但是刘汉的目标可不仅仅是敛财这么简单，他要的是能有更大的话语权，要进军政界。但是想要进军政界，那得有个好名声。他是黑道起家，虽然没人敢说他的不好，但他的历史是没法改变的。于是他想到了给自己洗白，而洗白的最好方式就是做慈善。于是他开始不停地往外捐款，截止到2008年的4月，刘汉已经先后捐款1.27亿元，其中还包括他在汶川捐资建设的刘汉希望小学。也正是这所小学让刘汶成了人人称赞的大慈善家，因为汶川地震时周围所有的建筑都变成了一片废墟，唯独这所刘汉希望小学在一片废墟中依旧稳稳地立着。而后刘汉又大手一挥捐了5000万元，自此刘汉的名字被全国人民所熟知，人人都称赞刘汉是真正的大慈善家。刘汉的名声终于被洗白，而此时的刘汉也接触到了更多拥有更高话语权的政界人物。在通过他以商养官的策略，刘汉顺理成章地当上了政协委员，而这一身份让他敛财更加方便。黑白两道只要提上刘汉的名字，那么遇到任何事情都能轻松解决。白道上有人想升官，找刘汉就能解决；黑道上小弟杀人了，只要他一句话，人就能从警局出来，嚣张无比。而他的落网也正是因为这份嚣张。2009年1月，刘汉的弟弟刘维接着哥哥的事，在闹市区当街开枪，造成了2死3伤。很快刘维就被带到警局接受调查，但是刘维丝毫不担心自己会有牢狱之灾。果然就在刘维被捕后没多久，刘汉一个电话打到了警局，说马上过年了，希望弟弟回家吃团圆饭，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。电话打完，刘维毫发无伤的从警局出来。之后警方再想抓捕刘维时，他早就已经消失不见，直到2013年刘维才被逮捕。而刘维落网后，紧接着就是刘汉。因为刘汉在四川的关系网太过复杂，所以为了保证案件调查的真实性，由湖北异地查办。而被捕后，刘汉一直将自己的罪行推到小弟身上，对所有指控的罪名全都不承认。因为他从没有亲自动手过，所以在审理时刘汉气定神闲，甚至还叫嚣着说湖北没有资格审查他的案子。但是当他的前妻和手下全都出庭作证指认他的罪行时，刘汉终于开始慌张。2014年，刘汉和刘维均被判处死刑，二审维持原判。2015年2月9日，刘汉被执行死刑，其余相关人员也全部落网判刑。